给大家做的这道菜呢，又是一道江南食材融合于北方烹调方法的这么一道宫廷里的宫里的菜。没错，河豚鱼肉咱们取好了，河豚鱼皮咱们准备好了，肝儿稍微的系一些花刀。河豚的肝是河豚身上最为鲜美的部位，可恰恰也是毒性集中的部位。尽管养殖场按照严格规范养出了无毒河豚，但要想吃河豚的肝，还必须经过专业厨师的专业处理。我是真没想到河豚的肝有这么大。对，你看到这个肉质非常的细腻，看它就像豆腐一样的滑嫩，完整的切好河豚鱼肝。首先咱们把这个河豚肝先处理一下，河豚肝里边还是比较腥的，那我们要用油把这个肝脏稍微的煎趴一下，让它里边的这个肝油往外溢出一些。啊，看这颜色，好棒哎！就是慢慢的这个肝脏它会收缩。哎，真的是河豚这肝，没想到这么大啊！对，没整个想到肚子全都是肝呢，旁边继续处理河豚皮呢，它的肚子上面会有一些的刺儿，到最后把它翻过来吃的话，这边就没有。哦，好，唱戏的腔，厨师的汤。那咱们稍微的放一些猪油，这样的话能让汤呢颜色会更加的洁白。先煎姜，把这个姜片慢慢的煎出香味以后，去净肉的这个鱼骨放到锅里边去煎。通过这个油煎呢，让这个鱼肉里的水分挥发一部分，让它的香味更完全的融在这汤里边。废物利用。河豚鱼骨在不断的收缩，我们往锅里边烹太雕酒。太雕酒，太雕10年以上的花雕酒才能称为太雕酒，带走了这个鱼肉的那种腥味以后，一定注意往锅里边要注入开水，这样会让鱼汤更加的洁白哈。浓。好，那在这个汤微微开的时候呢，我们再往锅里边放要放葱啊！大葱，一般不炖汤不敢放葱吗？鱼汤比较的腥，对，所以说用葱呢，就是把它的这个味道去中和。那这一边呢在煮着鱼汤，另外一边还要处理这个春笋。那这个锅里边呢，咱们要用老母鸡煮出的鸡汤。把这个笋呢去了外皮，只取这个春笋最嫩的这个笋尖的位置啊。去放到鸡汤里边慢慢煲煮，那期间呢，我们还要放上金华非常棒的金华火腿肉。现在是不是已经少掉1/2了？少了。再翻过来，我们看看它的颜色啊，怎么样？漂亮。再翻回来是吧？对。翻完以后，然后豆豆老师通过一个火炙的方法，不是这个你来，我来吗？这个。哎呦呵，来，真可以啊！再来，你还自带音效的。来，拿你的铲子。豆豆老师来，走，快走，走你！哇，怎么样？还可以吧？哇！哎呀，找一找，太过瘾了。好，现在就可以把这个河豚肝起出来了。起出来了，好可怜的肝呢。被动动霍霍的，来，你看，完美，摆的绝对是完美。看看这个鱼汤，经过这个煲煮原汁原味的河豚汤，什么都没有放。煲制好的这个河豚汤里边，全部的笋尖儿，等开锅以后，河豚肉撒放到这个锅里一起烧煮。这个河豚肉呢，它刚入锅的时候，在前8分钟它是非常的紧实的。那烧到它差不多得有15分钟左右的时候呢，这个肉再慢慢的松散，直到烧到25分钟的时候，这个河豚肉是异常的滑嫩的。这个制作时间有严格的规定，非常严格。看到这个河豚鱼呢，刚才咱们只是拿鱼骨去煲汤，现在鱼肉里边的一些鲜味会慢慢的融到我这个汤里边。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食材，大厨对它的理解，像比如说这个鱼皮，那咱们在这个河豚快出锅之前的6分钟，放到里边，这个时间非常的精确。对，那看这个汤汁越来越洁白了啊，鱼肉呢也是慢慢的失去它的弹性，变得滑嫩的状态。准备出锅的时候，放入河豚皮。这是最后要放的。对，鱼肝也放到这个汤里边，慢慢浸煮。
这个河豚皮呢，它是慢慢的随着这个汤水的进煮，已经变得软糯，没错，弹牙了，而且这河豚干儿，也是非常的鲜美。现在咱们整个的这个河豚肉的制作过程都完事了。好，那咱们把这个河豚皮和河豚干慢慢捞出来以后，金瓜泥。就是咱们这个南瓜，南瓜对，南瓜把它蒸熟以后打成泥，让它逐步的融到这个汤汁儿里边。我们只要放这么一点点的盐，就这些，就这些，哎呦，放这么一点点的糖，就这些。这汤也好棒啊！哎呦，这个肉也好棒啊！你看，都好棒。好菜出锅得敲敲。哎，对这个得有气势啊！好，把鱼皮拌上。哦，你看我们在做鱼皮的时候呢，会有一个非常讲究的动作，把鱼皮外部翻过来，包入里边儿。这样的话呢，在客人品尝这个鱼皮的时候，不会被扎着。把鱼干儿也是摆在里边儿，那这个整个河豚鱼的能食用的部分全都在这个表面了。那这边鱼汤开锅，逐步的把这个汤水，慢慢的进入到汤锅里。